大家好，今天以诗解释文化事例第87讲，我们探索泰戈尔《飞鸟集》第87首诗所蕴含的奥义。《飞鸟集》第87首诗原诗的含义是泰戈尔描述了人类的那么一种感情状态。当一个人白天看不到人，但是夜晚却会升起对他的一种感觉和渴望。那么从文字上来看，这首诗好像是在描写人的一种感情状态，或者说人的一种心理状态。但是如果我们用以诗解诗的角度去观察，那么这首诗就蕴含了深刻的奥义。这首诗泰戈尔谈到了人类的一种状况，这种状况不单单是指人类的这种情感状态或者心理状态，而是人们在对待事物的这种认识方面、认知方面的一种突破的方法。也就是说，通过这种方法，能够学习到或者认识到平常我们无法掌握的这种知识和学问，能够更好的去探索事物内在的这种规律。那么在这里，泰戈尔所描述的这种状态，首先我们在认知上是存在一定的障碍的，也就是说，用我们的眼睛去看待事物，往往很多事物的这种内在的关系是观察不到的，认识不到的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泰戈尔用黑夜作为比喻，当人们静下心来的时候，那么就会唤起内心中对某些知识，或者说对某些平常观察不到的细节的这种探索和认知。那么这种突破问题、突破事物的方法，对于我们来说有很大的这种启发和启示，可以帮助我们注意在平时的这种事物的学习过程当中，能够保持冷静的这种心态，理性的这种心态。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泰戈尔所描述的这种状态，说明了一个什么问题？如果我们把它引申开来，就会发现，人们平时在观察事物，无论是学习还是工作，特别是在鼓励人们不断读书的这个理念下，泰戈尔这首诗就更加显得有意义。少年也好，学生也好，应该去大量的阅读不同的书籍。那么在阅读的过程中，并不需要人们去当时就认识它、理解它，而是当我们在以后的学习工作当中，当我们冷静下来的时候，我们内心就会唤起对我们所看过的知识的一种渴望，或者说这种渴望也就意味着对这种知识和学问的这种领悟和探索。这种方法因人而异，但是从这首诗中，我认为泰戈尔所告诉我们的这种状态，对于我们来说是非常值得学习的。在这里，对于这首诗的解读，我把它定位为思迁，也就是在中国文化的学习过程当中的一种领悟。这种领悟和泰戈尔原诗所对应的要素相关联，在这里和大家分享。原声五彩缤纷间，总有莫名把思迁。尘嚣过后脱口句，
却是《诗经》300篇。也就是说，小时候人们读诗也好，读《诗经》也好，当时并不理解它的含义。但是随着人的成长，当各种社会条件具备的时候，当我们能够理性的看待问题的时候，就会发现，原来我们内心中所读过的诗和《诗经》，它所发挥的这种文化功能的这种作用和意义。好，今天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